11月10日消息，上周苹果推出了 M4 款 Mac Mini、 iMac 和 MacBook Pro 机型，不过只有 Mac Mini 进行了重新设计。 Mac Rumor 论坛用户 Mike Boss 有新发现，搭载 M4 Pro 芯片的 Mac Mini 与 M4 版本相比，有着明显更大的均热板，热管更粗，散热片也更密集，而且 M4 Pro 版 Mac Mini 的 SSD 明显更大更长，这表明 M4 Pro 版有四个 NAND 模块， M4 款却只有两个。新款 Mac Mini 配备的是可拆卸式 SSD， 但它不是传统的 SSD， 而是苹果专门定制的插槽式 NAND 版。由于 SSD 最重要的 NVMe 控制器在 M4 芯片中，用户不能随意更换，不过也不排除苹果后续会推出存储升级套件。从苹果官网信息来看，M4 版本背面有三个雷利4端口， M4 Pro 版本则有三个雷利5端口，支持更快的传输速度，所以给它配备速度更快的 SSD 是合理的。与之前的 M2 和 M2 Pro 芯片相比， M4 和 M4 Pro 的速度有显著提升，和 M2 Pro 相比， M4 Pro 的 CPU 性能提高了 55%， GPU 性能也大幅提升，这些改进都让新款 Mac Mini 更具吸引力。无论是对于专业人士还是普通用户，这些性能提升都可能会影响他们的购买决策，也让人们对苹果后续产品有了更多期待。